不是你干啥呀？他就问路啊，你至不至于啊？不是咱分开，咱别闹行吗？这大晚上，我以为你改变了，我以为你很爱我，原来都是我以为啊。什么就用你以为了？他就问我个路，你要干什么？问个路，至于那么开心？离那么近吗？不是，我真服了，你俩又怎么了？又干仗了？我上回挨个嘴巴，你俩和好，玩又干仗，没完了。我俩就他妈不应该和好。行，说这话错了呗，这回又因为啥呀？就我跟他逛街，有个小姑娘问我路，完我告诉人家，他看着，完他就直接就生气就走了。我他妈真服了。你这不纯误会吗？犯不上点事儿啊。哎，这不咋的咋的。哎，行，你别生气了，走，大晚上一个小姑娘走了，人呢？这自己出来，人没在家。没在。喂。喂。你在哪儿了？你过来找我。哎，我说吧，这怎么事？你朋友给我车刮了，人我扣下了，赶紧过来吧。不是，哎，那个好，你等我，你等我先到的。你让他给你发位置，给他发位置，把位置发我，等我。住，是那边不？那老些人是他俩不？应该就是他俩。咋了？我寻思，哎呦，你来冷解决，啥意思啊？你没事吧？哎。他刮的我啊，因为是我走，你刮的我，你看着点不会吗？不，等，这儿没见过，哥们儿，不好意思啊，他可能走道没注意，但是这个东西咱现在还不一定是谁的责任呢，对不？你说这些都是废话，现在他给我刮了，怎么整？你也不用生那大气，你怎么办呗？啊，对吧？怎么办？我怎么办？你能办明白呀？不，啥意思？这整两次干玩意儿过来？不，这咱俩差不？你啥意思？哎，见过吗？啊，你知道这是啥不？我操，不是啊，我现在好像明白了，就是咱开这个，咱拆的太次了，他觉得咱赔不起了，他没瞧上啥，你能赔起10万赔吧？不是你什么10万赔呀？我拿皮箱刮你一下，你跟我要10万，你不想心有疯了吧？不有吗？这么赔？但是你犯不上张嘴就来呀？你就这个，你拆了值不值10万呢？我这他妈心扯，我这跟你们说呀，都多余，你就赶紧就罢了吧，咱都不是一个段位的，明白吗？我操！不是哥们儿，什么段位呀？你钻石吗？他妈啥呢？哎，这先唠小孩嗑，你看看这个，哎，段位，我明白吗？啊，行啊，那我这回明白了，哥们儿，说白了，你这个标它牛逼是不是？社会不明白呀？这啊，好，明白了，碰点茬子了。那我是不是开个好车回来刮你？随便刮，开出来拿嘴能开啊？你开啊！我现在车比你牛逼，刮你一点毛没有，没毛病。你开出来，来车给你了。好，我明白了。你说的，我说的，别后悔啊！这句话说。我的妈！去取车去。取哪个呀？都取了。行。给这换了呗，等我。